Hello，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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迟到了吗？我迟到了吗？来，选一首。听听这个歌是个什么歌哈？Hello，大家新年好。我没迟到啊，我怎么会？我迟到了吗？我没迟到。对，上来给大家问候新年。这歌不错。是的，我阳了，所以今天就留在了北京。本来今天是要在浙江卫视参加跨年的，但是这2天身体没那么好，我阳了，阳了大概有4天4、5天了，高烧已经过去了，高烧也就1、2天现在就是有些咳，然后嗓子痛，大概就这2个小状况吧，其他的就没有了。今天晚上我都是录播的，中央电视台 CCTV 1、3、15，然后还有 B 站的一个录播晚会。对，今天的跨年的现场直播本来在浙江卫视，但是没去，身体没有办法支撑不住，参加现场直播，因为前2天阳的比较厉害，现在也没有转阴，所以在家休息。大家不用特别的担心哈，因为今天嗓子已经好多了，好像还有点哑吧？大家能听出来有点哑吗？来，恭喜发财，新年快乐，所有的粉丝们，新的一年祝你们越来越好，没有焦虑，笑口常开，事业进步，大步向前。正因为阳了，所以呢就没有办法露脸直播了，状态也没有那么好，是吧？用声音跟大家聊聊天啊。对，今天在浙江卫视看不到我，因为选择放弃了。稍等。很难受，过去了对，生不如死的只有1天，对于我来讲，那天39度5，一整天39度5，哇，简直那天都已经懵了，太难受了。所以就选择在北京在家里休息着也挺好啊。今天休息了，能够安心的上来跟大家聊聊天，问候一下，祝福。因为今天是2022年的最后1天，好了，没事，没关系，大家不用担心啊，已经好了，已经好多了。我呢还是阳的比较晚的，把所有的工作处理掉了，然后包括禁云
电影的这个启动仪式，然后回到北京之后，就感觉不行了，也算有一点小遗憾吧，没有参加那个原本定好的浙江卫视的跨年，在家休息休息也挺好，对，今天的直播大概15分钟左右，好不好？我也想跟大家多聊聊天，对，怎么不见人？对，今天阳了的状态，状态没那么好所以呢，就用语音跟大家。今天的主题就是问候大家，新年致辞，没有太多的准备，但是呢，心里想念大家，所以呢，就想上来和大家说说话。哎呀，阳了也好，重生了一次，所以呢，一切，不好的东西都即将过去了，新的一年大踏步的向前，是不是这样？你们也好好的休息然后也有可能现在粉丝们也有正阳了的状态肯定很难受，挺一挺吧，挺一挺就过去了，多吃黄桃罐头，还真有，买了一大瓶的黄桃罐头，吃了一半，我看大家留言都是刚刚阳康或者刚好有的也说咳，我也是咳我也是咳的难受，但没啥事儿，是没敢洗澡所以呢就没办法露脸，已经5天没洗澡了，对，顺便也跟大家说一下，今年对，我不上央视的春晚我看大家比较惦记这件事情，所以我就直截了当的跟大家说了，因为没有收到邀请我自己呢也没有主动，就是这样，很简单，没有收到邀请，然后也没有主动去送作品基本上就是这样的，所以不会出现在春晚的舞台上，跟大家通报一下，对，没有什么特殊事情的发生应该不会出现在春晚的舞台上，我看大家挺惦记的，所以在这里跟大家通报一下因为也没有收到邀请，然后也没有主动去申报作品，大概是这样，很简单，是，我也想陪陪家人，春晚呢需要排练的次数也比较多，我也是知道了，当然上了会更好，不上也随遇而安你们怎么样？你们怎么样？行，我少说话，你们多说，我就看看，我一直在盯着屏幕看你们的留言呢。今天是2022年的最后一天给大家拜年了，新年快乐，希望大家2023一切都好。
我去你阳了，阳了，还没有完全转阴。咳嗽，有痰，这就是现在的症状。特别晚上咳嗽的比较厉害，睡觉之前。但大家不要惦记，小事一桩啊，什么大风大浪没经过，这不算什么事儿。哎呀，所以阳了4、5天没洗澡，今天就不能露脸跟大家直播啊，说几句。哎呀，景德镇还会去的啊。对，我看大家的留言呢，在这里给所有的粉丝们问候了。基本上所有的粉丝应该都上线了吧，除非说没有看到，就是我消息的粉丝们，大家可以互相通知一下，因为今天比较有意义，是2022年的最后一天，今天是2022年的最后一天。这一年过得太快了，我昨天呢还在跟同事们有一个群聊一聊，我说这一年都做了些啥他们把这一年的工作报告给我的时候，做的事情还真的很多很多，但是，哎呀，有欣慰也有遗憾吧。有欣慰也有遗憾，遗憾的是没有太好的作品太出圈的作品，这是遗憾。新的一年努力吸取之前的经验对，少做一点杂事，多做一点重要的事情终于这么多年的一个电影梦要实现了对，这么多年的一个电影梦要实现了，要拍我的第一部长篇电影了，谢谢你们的支持，因为有你们的支持和鼓励，我才梦想照进现实，然后有我自己导演并主演的电影，马上就要开机了，现在是18点44分，那我们就18点55下线好不好？对，其实做什么事情真的不要给自己太大的压力你们其实阳的人太多了你们有多少没阳过的？我想看一看。我呢恰好就赶上了这几天3天之前是属于发烧的发烧的状态，发烧个2天吧，我也就是看看你们有多少有多少没有阳的，还真有这么多没有阳的，那太羡慕你们了希望你们能坚持到最后是吧？希望你们能坚持到最后，我的各位亲爱的粉丝们没有阳的，太羡慕你们了，你们也是幸运的，也是幸运的。当然阳了也没关系，我们就代表着凤凰涅槃浴火重生。对，的确比感冒厉害的太多了。我的那一天发烧39
9度5的一整天的时候，那一天就是属于没了半条命，生不如死，那个状态就跟，哎呀，这就，但也咬牙挺过去了，挺过去也就这么回事了，是吧？挺过去也就这样了，大家晚上好啊，大概还有5个多小时，2022年就跟我们挥手告别了，时间过得真的好快好快呀，是吧，我亲爱的粉丝们？时间过得好快好快，真的好快，这一年好像一转眼又过去了，这一年好像做了很多事情，但一回顾又不知道哪件事情做得最出色，就这么样的，不知不觉当中就这样的一年就过去了，去年的今天在干嘛啊？去年的今天啊，也应该是在准备跨年，跨年的晚会啊。今年的跨年还好，我哪里都不去在家陪陪老妈，然后在陪老妈之前，和大家说说话，谢谢大家的礼物，但是今天也一样，应该是我送礼给你们啊，是吧？大家多留言，好吧？不送礼给我了，不送礼物给我了，但是你们的心意我就特别特别的温暖，我就不停的看你们的留言和刷屏，谢谢大家的支持啊！新年快乐，没有阳的，你们希望能够坚持到最后，少遭一点罪，但是阳过了也没关系啊，就是凤凰涅槃，对，看你们的留言呢，谢谢大家的祝福啊！你们也多喝点水。莲花清瘟我没吃，我怕，我当时还是吃了那个药叫感康，当感康也没有办法退烧的时候，我又追加了半片那个叫普热喜痛，就是退烧的，当时我认为说这样的吃药的策略应该是对的，也的确经历了最难受的第1天，第2天就烧渐渐的就退下来了，因为那个时候我也担心就是那个烧的太过分了，所以没选择吃中药啊，还是吃了西药，新年快乐！最后的5分钟左右，然后我希望你们也是一样，除了问候我之外呢，也在公屏上打一打自己给自己的一个祝福啊！你们内心当中新的一年想对自己说什么？打在公屏上我看一看，是吧？所有亲爱的粉丝们，因为今天是2022年的最后一天，我希望你们有什么新的一年的愿望打在公屏里啊，让我也看到，然后到时候我到佛前去，一会儿我去佛前烧一炷香啊，然后对，
我家有佛堂，我去佛堂烧一炷香，就期望你们自己的愿望能够实现啊，这就是一会儿要做的事情啊。对，我刚才说的意思是，新的一年除了你们给我送的祝福，然后呢，你们有什么新年愿望？新的一年的愿望是送给自己的，打在公屏上让我看一看，然后我会到佛前上一炷香，然后回向给你们，希望你们的美梦成真，愿望都能够实现。暴富，哎呀，期待你暴富啊！暴富是怎么富啊？怎么富才能够暴富？对，把你们自己给自己的新的一年的愿望打在公屏上，让我看一看。哇，让我看一看。然后6点55我下线的时候，我会到佛前上一炷香来回向给大家。我的祝福呢，我在佛前的祝福就是，或者说我的愿望就是希望你们的愿望都实现。对。看到了你们给自己的祝福，一一都看到了。是吧，所有的粉丝们？看到了你们的祝福了，天上掉馅饼就是暴富，对，新年快乐。看着呢，看着呢，看着呢。祝福大家。所有的粉丝们，那就祝你们平安喜乐，新年快乐。然后有新进直播间的新朋友，我呢由于这2天阳了，所以呢就放弃了在浙江卫视今天晚上跨年晚会上的演出。对，本来今天的曲目呢要唱2首歌，一个是暖暖，一首就是今天要发的叫山河一脉，但是由于身体的原因跟节目组请假了，告退。因为前2天的确特别厉害，所以今天就安心的在家。但没关系，B 站的跨年晚会上有我的节目，同时今天央视也有我的作品，刚好遇见你对，所以祝大家新年快乐，好不好？那我就要和大家说再见了。
你们一定要开开心心、快快乐乐。还有，现在是7点，8、9、10、11、12，还有5个小时就已经2023年了。希望我们跟2022说一声再见。无论有多少不开心，无论有多少焦虑，无论有多少不如意，无论内心当中还有多少心结，都让它过去吧。和2022年说再见吧。我们迎来新的2023年，希望一切都好。我好，你也好，大家都好，好吗？那再见了，所有亲爱的粉丝们。新年快乐，平安喜乐。我要跟大家说再见了。我们互相说一声再见吧，好不好？再见，再见，拜拜。